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第三个小更新视频。我上一次拍这个视频，我们有2000粉丝，然后今天我们已经有3000粉丝了，我真的很意外，很感动。对，我特别感谢你们，因为新粉丝很多，我觉得我应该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 Kristen，我是美国人，我老公是中国人。这是为什么我们的频道是中美家庭。那现在我们就在荷兰，不是荷兰，欧洲的荷兰。这是为什么我们的频道是三国记，中美家庭三国记。对啊，那这些小更新的视频里，我想试试回答你们的问题，还有看看你的评论，还有给大家我们生活的小更新。而且因为我8个月以前才开始学习中文，我也希望能多练习说中文，还有大家能更了解我。对啊，这样啊，开始吧。OK，看看几个评论啊。对，我们请问视频里我请大家告诉我怎么买这个包，因为我特别喜欢。这粉丝说是一个 Stuart Weitzman 的包，谢谢你告诉我。我一看你的评论，我找到了 Stuart Weitzman 的网站，但是原来从欧洲不能买它啊，我很伤心啊。这粉丝问我们，我们会不会说荷兰语？其实我们都不会说荷兰语，荷兰人会说英语特别好。实际上你们可能不知道，我其实已经会说4国语言。对啊，英语、西班牙语、韩国语、韩语。我比你想聪明，对吧？这粉丝说，我们跟张艺兴一样，因为让大家觉得中国的文化非常酷啊！哇，我真的很感动，看你的评论，我希望我们可能达到你的期望。对对，真的谢谢啊！你们可能已经知道我的 home state 德州，发生了一个暴风雪。心动的是，我的朋友们、我的家人都没事，但是他们家里都停水、停电了，而且很多天，因为美国的暖气是用电的，所以家里变得非常冷。当时我很担心，我很紧张，因为我什么都不能做，我只能通过 APP 跟我朋友们和家人聊聊天和听说他们的困难。那我也很生气，因为美国政府这么高的，他们有很多工作没有做好，这是一个严重的问题。现在天气又暖和了，我真的希望这种事情不要再发生了。对啊，那另外的小更新是，我最近找到了一个新节目，这是李诞的新节目《同语言下》，大家看没看过？对我来说，这种节目很有帮助，因为他们的对话很简单和自然。我不是每一个字都能听懂，但是我也很喜欢看。如果你也在看，就留言，我很好奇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对，这样啊，这是今天的小更新。Thank you again for all of your support. We're so happy. 谢谢观看，再见，See you next time. Bye.